女人告诉接线员，自己家里有些奇怪的动静，似乎是被小偷入侵了。接线员告诉女人先找个地方躲起来，但固执的女人偏偏不听，非要自己去寻找小偷。结果在楼梯口的一扇门前，调度中心同时呼叫了消防员和警察，向他们说明了具体情况。原来女人是一个富婆，一个人住在硕大的豪宅里。今天睡到半夜的时候，突然听见楼下传来动静，害怕的她立刻拨通救援电话。接线员让她原地等待警察，但固执的女人偏不，她要找一找这个可恶的小偷。不得不说，这个富婆胆子确实很大。但接线员只听到了一声惨叫，电话另一端再也听不到女人的声音。当消防员和警察赶到女人的家时，女人躺在地上一动不动。艾迪上前测试了女人的脉搏，脉搏还算有力。女人挣扎着起身，却不小心扭断了自己的盆骨。消防员只能紧急为她治疗。从现在的情况来看，女人应该是被什么东西吓到，不小心从楼上摔了下来。趁着女人的意识还没有昏迷，警察赶紧询问她家里的小偷在哪里。没想到女人却说，闯进自己家的不是小偷，而是怪物。消防员顿时紧张起来，他们开始四处搜索。巴克来到楼上，看到地面上散落的面包屑，琐碎的面包屑一直延伸到厨房，看来这还是一只饥饿的怪物。巴克小心翼翼地往前移动，轻轻推开厨房的门，一只浣熊正蹲在箱子上，爪子还捏着半块面包。原来这就是那个闯进女人家的怪物。巴克将事情汇报给了队长，正准备离开，却被突如其来的警察吓了一跳。消防员将女人送上了车。临走前，女人告诉队长，自己家的大门上还有一个狗洞，希望消防员能够帮忙堵住。消防员找来木板堵住了门，又找来了动物管理局的人，将那只可恶的浣熊带走了。